大家好，至于咳嗽的话呢，如果是按照它的病程来分呢，就说如果是小于4个礼拜的，我们医学上就4周了，是一个急性咳嗽；如果是大于4个礼拜的，是大于4周的，叫做慢性咳嗽。那如果是按照一个是特异性跟非特异性来分的话呢，如果特异性的，就是说我们临床上面特异性的就是能够找到原因的，找到它发病原因的，叫做特异性咳嗽。有一些咳嗽呢，它临床上就是咳嗽，它没有找到明确的原因的，那我们叫做非特异性咳嗽。那还有一些呢，比如按照它有没有感染来分呢，可以分一个感染性咳嗽，还有一个是非感染性咳嗽。那当然还有其他的分法，但是一般我们都是按我刚才说的那3种的。